大家好，我是梁医生。如果我告诉你打呼噜有可能会引起冠心病、引起心梗、高血压、糖尿病，那你相信吗？那其实呢，有些人的打呼噜还真的有可能会导致这么多病。为什么呢？因为有些人呢，他打呼噜是这样的，他在打呼噜的时候突然中断了，能中断呢最短就是10几秒，最长呢甚至有2分钟，就是没声音了，过一会儿再去打。那么如果说呢，你会发现他打呼噜的时候出现明显的这种呼吸睡眠暂停，出现了一段时间的这种呼吸暂停的情况，那有可能是属于叫做阻塞性的呼吸睡眠暂停低通气综合征。那如果出现这样的情况，长时间的出现，导致身体很多脏器处在一个这种低血氧饱和度的情况下，就有可能会引起身体出现各种各样的疾病。所以说呢，如果你有打呼噜，有呼吸睡眠暂停，那真的有可能是导致你身体中非常多疾病的元凶。但是呢，这个病调理起来又非常的难。首先缺乏呢有效的药物，那第二个呢，有一种方法就是戴呼吸机。那戴上呼吸机睡觉的话，那有可能呢帮你非常好的来缓解这个问题。但是呼吸机戴上比较大，也会影响到睡眠。很多人呢也不习惯去用呼吸机呢来去睡觉。那么第三个很多人说做手术行不行呢？很多人就算做完手术，也很难能达到很好的调理效果。所以说这个疾病是不是特别棘手但是呢，我今天呢来教你一个锻炼的方法。锻炼什么呢？锻炼我们的咽腔，还有我们的这个颌舌肌。这个方法呢来自于《临床耳鼻咽喉头颈外科杂志》2013年的一篇文章中。那么这篇文章呢，就是锻炼咽喉与颌舌肌，治疗呢阻塞性的呼吸睡眠暂停低通气综合征的这样的一篇文章。那么这个锻炼方法呢也非常的简单，那你每天只要坚持的去做这一套的动作，那么坚持呢3个月就能达到呢非常好的效果。那么坚持到6个月，对于呢缓解我们说这个呼吸睡眠暂停就能有一个非常好的治标又治本的这样的一个调理效果了，对于大多数人。所以说呢，这个锻炼方法是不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呢这个疾病暂时来说没有什么特效的方法，所以说锻炼方法就显得尤为重要了。那么怎么做呢？首先第一个动作，那因为呢我们说呼吸睡眠暂停是被什么东西阻塞了，被什么东西去阻塞了这个气道呢？首先第一个呢就是我们的这个舌根的后坠和舌体的肥大。那如果说呢舌体比较肥大，舌根后坠阻塞我们的这个咽部，导致了这个呼吸不畅，就特别容易会出现这个问题。所以说首先第一个动作是干嘛呢？伸舌头，把舌头呢使劲向外伸，每天呢或者早晨或者晚上呢去做这个10次到20次，这样使劲的伸舌头，放回去，再使劲的伸舌头，做10到20次。那第二个动作呢，就是用我们拇指的指腹去按揉我们的这个颌下区，按揉的我们下巴底下的这一片区域，用我们这个拇指指腹，两边都要去按揉，按揉的这个1分钟，放松我们的这个颌下区，防止呢，因为呢这个地方过于紧张，导致什么呢？导致这个肌肉往后拉我们的什么？拉我们的这个下颌。那如果说我们这个下颌后坠，就是有些人呢，你看下巴朝前，有些人呢下巴往后伸，那下巴后伸是不是就会导致我们咽部的这个肌肉松弛就特别容易会阻塞我们的这个咽后壁。所以说呢，我们要放松我们这个颌下区的这个肌肉，每天呢要去按揉1分钟。那第三个呢，就是我们要把后伸的这个下巴向前推，用我们的拇指推住我们的下巴，向前向上方去推，我们的这个下巴自己也要使劲往前去用力。每次呢坚持5秒钟，每次呢做10组，5秒钟放松，5秒钟放松，做10组来去锻炼，这是第3个动作。那第4个动作呢，就是用鼓气的方法来去疏通我们的气道。那首先呢，闭嘴鼓气，每次5秒钟10次。那第二个方法呢，就是叫瓦尔萨尔法，
是捏鼻鼓气法，捏住鼻子呢，再鼓气。那么鼓气还是呢5秒乘以10次。那么这个方法呢，如果你出现了感冒，出现了上呼吸道感染，你就别用这个方法了，防止这个炎症呢向我们的这个咽鼓管去扩充到呢，跑到我们的这个耳朵里面去。平时的时候就可以捏住鼻子去鼓气。那么最后一个方法呢，就是我们在睡前闭住嘴去做用鼻子的这样的深呼吸，来去呢疏通我们的这个气道，就是呢在晚上睡觉前去做，只用鼻子做深呼吸。那做20个，那么每天呢去坚持这一套锻炼的方法，来想想哪几个。首先第一个伸舌头，第二个呢去拇指按揉我们的颌下的肌肉，第三个呢去把我们的这个下颌向前伸，防止呢下颌后坠导致的这个阻塞的我们的这个呼吸道。那第4个呢就是鼓气，闭嘴鼓气。第5个呢就是捏鼻鼓气。那最后一个方法就是在睡觉之前呢，我们呢要去做一个这个闭嘴的用鼻深呼吸的方式。那在平时睡觉的时候，尽量就是我们要侧卧睡觉，尽量别平躺，因为平躺的时候，你想想你的咽后壁你的舌头是不是向后坠容易阻塞我们的气道。你想想气都进不去了，你身体中缺氧，是不是就特别容易会导致各种各样的疾病我们侧躺就比较好的来去缓解这个问题。第2个的话，就要进行一个比较好的这种锻炼我们的咽部和颌舌肌的这样的一个肌肉。第3个一定要减肥。那么据统计呢，出现肥胖的这样的人群，出现呼吸睡眠暂停的几率是非常非常高的。所以说呢，如果说的你有比较明显的打呼噜出现暂停的情况，那这个时候你最好呢去医院里面去做一下确诊。如果确定是呼吸睡眠暂停综合征的话，一定要提高警惕。那我们呢，除了去用上述的方法之外，还要记着要去做刚才讲的这个锻炼的方法，减肥、侧躺，那么综合来去调节，坚持呢3到6个月就能达到呢比较好的调理效果了。好，大家如果觉得这篇文章对你有帮助，可以长按点赞，强烈推荐一下。好，本期课程到此结束，更多健康知识请关注我。